国际奥委会主席巴赫12月31号发表新年致辞，表示期待北京冬奥会取得圆满成功。对于举办一届安全的冬奥会，充满信心。巴赫说：“通过举办这届冬奥会，北京将书写历史，成为第一座举办过夏奥会和冬奥会的城市。他们也将从2008年奥运会遗产中获得充分受益。这届冬奥会将为全球冬季运动开启一个新时代。”